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这一台是 GS63 VR。客户反映的问题是风扇异音，先试开一下。可以听到非常大的声音。像这种声音，客户端说2-3天前出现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最好是立刻的不要再使用了，防止过度使用然后坏掉。OK， 先记录到这里。